蠢。曹操来犯，目的是为了铲除你我。这点我知道，可是如果我们不出战，关中必落入曹操之手。更何况，曹操与我有杀父杀弟之仇，岂能放他甘休？即使是陷阱，我也要与曹操决一死战。关中是我们的土地，我势必要保住关中。别让曹操军过潼关，各部队就自己位置准备迎击。Oh!
杀我父弟，今天要你偿命。你看将军，看你们的了，果然是名不虚传的猛将。Yeah!